加拿大终于融雪了，今天好暖和，就是路上全是泥和水滩。这个冰好脏啊！我的天哪，这个小爪爪，那个小肚肚都黑掉了。初冬了就是脏啊，现在不能洗澡，洗了白洗。今天洗了，明天还是这样。哎呀呀！爸爸，你看我手。看这个，哇，擦完的毛还是黑黑的，一会儿给你做个 SPA 吧，免洗 SPA 好不好？我们家狗好乖，擦擦手。乌漆麻黑的看不清楚到底哪里有泥巴。家狗是因为黑所以看不见脏吗？哇，看得挺干净，怎么擦了这么多泥。